收看《新潮论》，我是今天的主持人面白大丈夫的董轩。那现在虽然已经开工了，但是还是要祝大家新年快乐。好的，那我们今天事不宜迟，就来介绍我们的委员出场。今天我们的委员就是庄瑞雄委员，大家好，我是立法委员庄瑞雄，大家新年恭喜，新年快乐，新年快乐！还有我们3位新潮人，分别是汝如、子怡以及心怡，还有一个，刚刚大家应该有发现啊，瑞雄委员旁边多了一位，新来宾，就是我们的 Toro。Toro 要不要跟大家拜个早年？来，耶！哇 ，Toro 很乖啊，他一点都不怕生啊，不怕生啊。对，因为他这个是见多识广。对，不管是在立法院的办公室，或者是在我们服处里面啊，每天啊来往往的人很多。对。不过他看到人，他就变得比较慵懒，他就觉得干嘛人怎么那么多？庄委员是屏东人，对，我屏东。但是念书的时候跑来台大念法律系，然后之后就在台北，然后走政治的路。对。那有没有觉得北漂这个路，台北跟屏东的这个距离，一个在最北的，一个在最南，有没有什么？以前有，以前觉得很远，对，现在没有感觉。以前动不动我们那个很向往，台北嘞，对啊，我也可以去台北多好啊。对啊，因为我们是乡下，我们家种田，所以我小时候就我们也没有人在念书了。对，你看我小学的时候，动不动成绩都嘛全班最后1名，可是我第1名毕业。为什么？也没有为什么。后来老师我就很开心，后来老师就开玩笑说，马博差盖杰啦，第1名跟最后1名差一点点而已啊。真的吗？为什么差一点？大家都没有人在念书，小时候大家都是，我们那个好像全村都约好一样我们一班都60个呢。一班都60个，哪像现在7、8个，我们一班都60个。森林小学。然后几乎左邻右舍都是每一家每一户都约好，都生4个。真的都生4个，好快。对。那其实大家就是为了多一点生一点小孩，对，帮忙家里头种田。要多点人力。对，我是比较幸运，我爷爷是说，我们3个种田就好。对。那一个是不是去念书？是这个原因啊？我说我为什么要念书？对。没有诱因呢。那爷爷就说，念书就不用可以去田里。我想说，可以这么好，又来念书啊？又拿一本书放在那边，你睡着了也算念书啊？就可以不用去工作啊？对，当初是这个原因，所以多了一点时间去摸到书。对，你是全村的希望。就不敢这样讲。而且能念到台大法律系，那个一定是要放鞭炮的。那也不是，其实求学的过程也跌跌撞撞啦。后来我因为我们家经济状况不太好。对，我国中就寄养在我姑姑家，那是在台南呢。对，我那个想说，我那个一定是明星学校，因为我表哥功课很棒。对，结果后来到玉井去，我以为是明星学校，去才知道，要西尾是山区啊，都是种芒果的地方。从种田变种芒果，可是也很好，因为到那个地方去就变成吃阿哥，住阿哥都不用钱。我爷爷呢，就1个月呢就派起刀币，去给姑姑。贴他米啦。好了，国中就顺利毕业了。对。高中怎么办？对，高中怎么办？高雄还有一个姑姑，就去考高雄。模式都一样。对，模式都一样。可是因为我爸小儿麻痹。对。那这个家里头我们种小黄瓜啦，种一些豆类啊，有一些种完的蔬菜水果。对，水果就只有种番茄而已啦。对，大部分都种蔬菜类。要再到市场去。对，再到市场去就要骑摩托车。我们全村都国小的时候就会骑摩托车。国小？那国小你只要身高够的话，你就会骑摩托车了。国中更不用讲了。对。那个比较帅的都骑那个韦氏牌啦，对，不然就野狼啊，跑妹妹用的对我那个是都市人在骑的，我们乡下都骑那种，不是重型的，考萨皮那种木车，要载货用的，旁边会还有一个小的铁栏那种，2个，然后就小黄瓜蔬菜，送去市场，我都记得，我都载到9如市场去。可是你要念书，你要念高中啊，就迟到了，有时候缺课啊，
他就会被记警告啊。老师对我们印象都特别糟啊。对啊，他有一次骑去被教官逮到，哇，那怎么办？第一，迟到又骑机车，下次他会不会再骑机车？我们小时候傻傻的人问这句话，其实是有一点要放过我们的意思。我跟他说会，你还会再骑？会啊，我每天都会骑。哇，完了 Oh my god！ 记大过了。记大过啊？对，以前记大过很严重。对啊。可是对我来讲，我没有罪恶感。我没有骑机车，我就要饿死啊！我要去载，又不是只有我在骑，我全村都在骑啊。对啊。我们要真的是要，这个是为了家计啊。有责任。再来还有另外一个，就求学的不顺利。我们那个时候哪有什么娱乐？对啊。我看到人家撞球，以前我们那个年代撞球叫做不良少年。那结果我们撞球，看人家撞球，我们就说，我们去量，拿尺去量那个球台，量一量回来，我们几个去买那个木头，自己做球台，很厉害哦，很会 DIY。所以我们就每天在那扣习惯了，对不对？到学校去，学校那个我那个草芽前面高中那个地方都有撞球台跟煮早餐，那个就泡面，我还记得很清楚，8块，还一颗蛋，看到有球台就扣，教官来，你撞球，哇，又来了，骑摩托车之后，教官一直尾随你。那个对别人来讲，当时的社会氛围都是不良少年，对。可是对我们村里面，对我们这几个，我们每天我何止会撞球，我还会做球台，我们每天都在撞，我也不会觉得我是不良少年啊。对啊，也没有打架闹事什么的。现在的学校都有撞球社然后学校说我是那个现在是杰出校友，校长请我回去演讲，我说我哪敢，我以前不良少年，我丢脸丢死了，回去当撞球社顾问，然后就一路这样我很幸运，我虽然辍学，你继续练下去练不下去了，老师也讨厌你啊，自己都没脸啊，那记大过2个呢。后来辍学，自己念书。被我考上以后，我妈妈问我说：“台大法律系是你在考会掉，是这届是程度拢遐歹。”我说：“对了。不然你怎么讲？”那一路就念书了嘛，对。那就后来就在台北发展。对，就考上律师。很难呢。当律师那个时候不好考。对啊，那时候我妈妈说。现在也不好考。我妈妈说你是他有法度考掉，你是看我什么撇步，他的意思暗指我作弊，笑了。对，所以后来你看就一路从大学，然后去念研究所，然后在台大拿到博士。这个都没什么啦。我也不觉得你说多一个博士学位，对，说好像是，只是说那个努力的过程啦。那个也不会像以前，我以前拿到博士是不简单，现在拿到博士哪个你无聊，读到这是要创啥会啊？会有这个问题但是就是肯定自己的后来就是我刚好在台北当律师以后，我也觉得每天都跟街头好多党外运动，党外运动。那个时候我去在电台主持，绿色和平电台主持。那比如说你们都要发起一些活动，你们就会call in，以前都有call in 的，call in 进来。当时有觉得挖洞我就知道都是很热心人士。我觉得这个抗争的议题很好呢，我就在线上就帮他们吆喝。明天什么时候有一场在凯道，或者在什么地方台大校友会馆在哪里有什么活动大家有空的可以去跟他们加油打气一下。对。所以慢慢的去介入，认识越来越多人，社运人士好多志同道合的人，很自然就结合起来了。对。那也刚好在当初有阿扁跟谢长廷两个都是明星长扁之争阿扁好厉害，演讲好厉害可是我觉得谢长廷好幽默，还有文化素养我就跑到他服务处去，我说这个地方都是平民在法律服务他们知道我是律师，就请我帮他们，本来一个礼拜1天，我就跟他说1个礼拜1天哪够，1天那一天没有空的人的民众怎么办？
我帮他越找越多，越找越多，找到1、2、3、4、5，哇，6都有，哇，就说休息1天就好了啦，让民众如果尤其是晚上，他们下班以后啊，他们白天要上班啊，那你要给他们免费法律咨询啊，我就长期在那个地方。本来是他们服务处的顾问，到最后我变服务处的主任。哇，就是这样来的啊。然后后来就因缘际会了，那时候什么江庭都已经到南部去当市长了，议员这个地方他们就变成大家久了以后就觉得说，我们是不是找一个议员？你说一个服务中心，平民法律服务中心，可是如果有一个基层的民意代表，来当大家服务怎么办？我说好，我们一起来找，找不到，那就是说好，不然就是我，我说我自己跳下来，我这边又没有亲戚，对啊，这很难吧？对啊，就是就我们大家来努力吧，就去选，很幸运，就选上，很幸运就选上，还拿到很高。而且庄委员选上之后啊，我觉得这个兴趣对你的工作也是很适合。对，庄委员有一个很特别的兴趣是跑摊。对，不是跑趴，跑趴对，是跑招趴，那个就是一直跑，跑，跑向前跑，经过小桥和大道，跑向前跑，困难将我脑后跑。每天就跑不完啊，跑不完会累，但是也有很开心的地方。我那个选区本来在屏南我那个好长嘞。从新园东港坐船去小琉球，回来沿路一直拍到林边、嘉东访寮、宝山车城，那个右边把它看就是台湾海峡，再跑到恒春，鹅銮鼻那个地方，巴士海峡，转个弯，你如果车子还有油的话，风吹沙、满洲、九鹏、太平洋，就3个海峡都没那么多行程。我的意思就是说，光我本来立委的选区。我自己的选区啊，就3个海啊，所以那个行程是很满，而且是不同的类型。那现在全县的那当然更多了，不分区以后会更多。像我们屏东以前人讲，苏贞昌在当院长，屏东人敢骑马包水，重大建设都不会到屏东了。第1条高速公路高温到小港自强澳以前给我们到凤山了。高铁就给你到左营了，永远就过不了我们的高屏溪了。我们那会怨我当兵，我嘛无减你减1天呢。缴税我也没有少缴1毛钱。对啊，都是台湾的。重大建设我们都没有。动不动的跟我那个整卡唔免那个花大钱，不要花到屏东去，这哪通？对啊，还好。对，这个上天很公平。天公伯啊，听我屏东人。蔡英文当选，屏东的早片，苏贞昌当行政院长，我屏东的老县长，所以你看，我都常常说我是政策的超越者，我常常会率先去提出质询要求，高铁捷运科技园区这些重大建设，总算要到屏东。对，所以我就觉得说，就是要超越嘛。屏东人也要超越，所以我们现在的县长是很棒的5星级的对。可是当重大建设都来以后，我们要超越它，1棒要强过1棒啊！屏东人希望每1棒都是比上1棒都还要棒啊！所以我们会觉得我现在这次你如果有到屏东去，你会看我都想写一个超越高雄，庄瑞雄，有押韵，双押。因为我们一定要超越现在，我们要超越屏东啊。对，我不跟你骗呢。拭目以待，我当县长以后，因为以前听到棒球都是什么美和，对不对？对，美和。我做县长大力的重点支持，上面超越高雄呀，全台湾 No.1。我刚不是跟你讲，我们屏东有3个海吗？对。我来把它开放发展观光，什么超越高雄而已，只有垦丁而已，真的，全世界要到台湾的，他到现在没有哪一个国家的人说一定要到台湾必到的地方。我好好努力，搞不好有一天认为说。到台湾必去的就是屏东啦，新目标。去林边吃个海产然后因为林边海产基本上都无意他救起啦。但是我们会再好好的让他好好的去把他的生机再现了。对，
地方我们要让它重现生机的，这个都是要接下来下一棒的县长要很用心的去做一个活化的啦。所以我讲的就是一定要超越了，咱嘛赶快，你明天再超越，你今天给你那掉，你来想一想，你要想说你明年要超越你今年了。不断的超越就不断的一个进步，体重上的超越，真的，这个每天都比昨天在更重，你的收视率嘛还超越，当然要超越。好的，那今天很谢谢庄委员来跟我们聊有关于庄委员的一些奋斗史，我觉得我们听了也不敢当了，那很想撞进台大，对，很想撞进台大。我们可以先去厕所，对，我们可以先修那个撞球台，对，先去修木工，对，修木工就可以获得进台大法律资格。好的，那我们这节新潮论就到这边，那请各位观众呢帮我们按赞、订阅、加分享，谢谢大家，我是董轩，谢谢庄委员，谢谢。